欢迎收看，大家讲看麦，我是刘朝阳。咱拍开这个电视台哦，有八百台哦，真正有在看的，到底有几台啊？就收视率来看，无线台的新闻节目八点档，还有包括综艺节目，都是无线台拿下全国第一。金钟奖来看的话，有80%的得奖作品是无线台啊，也难怪有人说，只有无线台必载才能够保障多数收视户的权益。那有线电视收费偌济？一个月收你500块，会伤贵无？这几年有300多亿的商机啊，被谁赚走了？被谁给垄断了？这广电三法修正案在立法院躺了3年哦，到底是什么人在做动啊？明天11月11号呢？双十一节，明天要再度的进行这个朝野协商。大家除了忙着在网络购物之外呢，也要关心一下哈。那么无线台到底是不是能够全数的纳入这个必载的频道？全民都在等着看。今天大家讲看麦，我们就先来介绍讨论的贵宾。第一位介绍的是台联立法委员赖振昌。主持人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过来是公民监督国会联盟的执行长张宏林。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再来介绍中山大学的教授陈茂雄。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资深媒体人陈金兰。大家好。是好，广电三法的修法目前朝野初步确定哦，基本频道一个月的收费不要超过100块。那至于这个无线台必载的部分，明天在11月11号朝野协商哦。台联立委就表示，有线电视的利益呢，每年高达300多亿，但是利益的分配权却掌握在特定的财团手中，请看 VCR。拿出有线电视利益分配图，台联痛批有线电视跟卫星频道业者还有媒体代理商高幅度重叠，把11年324亿元的收视费收入，这些系统商啊，他们把持或者是能够具有操控这个节目上架疑火的这个权利，如果不打破的话，他们就可以垄断这一个媒体，赚取不当的暴利啊。台联指出，虽然电视产业有59个系统业者、280个频道，年收324亿收视费，但其实是透过5间卫星频道业者决定哪100个频道能上架，就垄断了7×5243亿元的利益。而卫星频道业者则是透过3间代理商占控90%的频道。台联力推广电三法修正案尽速通过，对于有线电视业者透过密集广告跟记者会大动作反扑，台联隔空反击，现行的收视会每月500块降为100块。这是为人民的利益所争取的，这哪里有什么骗选票的问题？自制节目不得少于70%，这个很清楚的。就是说，无线电视呢，当初我们所定的，它有一个这个任务在。台联反批，有线电视业者才是为了谋取私利，有心阻挡修法，躺了3年的广电三法不容再拖。这个法案已经在立法院审议达3年以上了，我相信这是客观的事实。审查就用讲的就够了。那么简单的、行政部门也希望广电三法尽速过关，11号就要进行第3次协商，再有财团透过立委卡案，将会一一受到社会检验。好，回到现场，我们就来看一下，说，这个广电三法到底是什么？那又是谁在挡？为什么会拖那么久呢？请教委员。这广电三法来讲，它其实是一个影响到我们全国500万户的收视户的一个收视权利啊。是。台联党这一次来讲，我们对广电三法，我们有3个基本主张啊。第一个，我们认为说，这个党政军要退出媒体，因为这是以前大家多辛苦所争取到的，绝对不能让他再走回头路啊。第二个，我们的主张来讲，就是说我们要为民众争取的是一个合理的收费标准啊。因为我们知道说现在我们的有线电视一般来讲它就是给你100多台的节目，然后一个月就要收你500块、600块的收视费，但事实上以我们国人的收视习惯，没有哪一个家庭哪一个人一个月他是看100多台的节目啊。一般人看的话可能就是3、5台，尤其是那乡下的老人家，他主要是看电视是他的主要的休闲，但是他能够看的也不过是3、5家的节目，但是你就硬塞给100多台，就加一个月缴500块，我们认为这是一个非常不合理啊。尤其以前像国外，我们在国外念书的时候，我们看那个基本台 cable 基本台其实很便宜啊，但是你喜欢运动的你再加体育台，你喜欢音乐你再加音乐台，喜欢看影集的再看戏剧台，那另外再加钱，这样子才是合理。人家国外早就这样做，但是我们台湾呐，
还是一样，就是说收很高的收视费，给塞一些很多我们一般人看都不看的节目啊。这个中间的话，这个差额利润就是把这个消费者的剩余就由这些业者他把它剥削走了。所以我们认为说，这一次我们台联党的主要就是有限一百，我们就是认为说要把这一百块的收视费哈，这个合理的收视费的标准还给民众啊。啊，当然有人讲说啊，你一百块这个金额怎么？其实这一百块不是我们随便说，一百块是参考现在的市场行情，像 MOD 也89块，像我们目前有些有线电，比如说像大丰是一家上市公司，它的一个月收视费也是98块，所以一百块是一个合理的市场行情，我们做这样的主张。哦，那当然。第三点，我们台联的主张就是无限免费啊，无限免费，我们是认为说这些无线电视台，它本身它使用的是公共的电波，这属于公共财。这公共财本来以前我们小时候看无线电视，本来就是不用钱啊，但是现在来讲，它无线电视的节目免费提供给这有线系统以后，有线系统把它并到这一个什么？他100多台的节目里面，他会来向这个一般民众来什么来收费？其实这样子来讲是不对的。我们认为说，无线电视台既然他本身节目是免费的话，我们认为说消费者就有钱来看这些免费的节目。所以在基本台里面，我们认为说要把无线电视台的节目也让民众有观看的一个权利。这个就是我们台联的一个基本的诉求，我们的三点的主张是。接下来执行长你怎么看？其实当广电三法的部分，因为对我们来讲蛮重要，这个三法就是我们广播电视法、有线广播电视法跟卫星广播电视法这三法。那过去这个法旧法的部分，事实上跟我们现在没有与时俱进，因为大家知道现在网络也打破了许多的我们现在在谈到媒体收视的一些习惯，所以长期以来大家一直认为，包含有线电视收费是不是过高，里面的这些媒体的乱象是不是有一些法规来做一些规范，所以希望来讨论。那比较遗憾的是，从我们当然有的立法院的相关资料，事实上从101年第八届第三会期就提出了许多的版本的一个修法，三年前可到现在对已经过了3年，我们看到没有特别的这些进展。是，那现在看起来又不断的遇到卡关了，很多人都会问我们说，到底谁在挡案了？对，我必须讲，这因为牵涉到非常庞大的利益。刚刚委员也提到过，有些电视光是收户，我们大概将近有500万户，每个月如果缴交500上下的话。每年所参的经费有300-400亿的非常多的经费，所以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这些利益到底未来我们改变了这些法规，会不会动辄到影响谁的利益，产生一些影响？那我必须讲，这牵动到不只是非常多的层面，所以我们一直讲说，可能在阻挡的有许多是跨党派的这些所谓的财团在后面做影响，所以我们可能会说，影响最严重的就是所谓的这些财团党的立委。财团的这个阻挡的力道实在太大，所以就你在国会监督的一个情况，你发现是蓝绿都有吗？还是说事实上的确它牵涉到可能都蓝绿都有，因为我们看到这里面牵涉到第一个是地方系统的业者，那我们知道现在每个县市都有这些不同政党在执政，那这些地方的系统业者自然就跟我们地方的这些政党有一些互有一些关联。另外这些小的系统业者基本上又分为5大的这个所谓的财团的系统来掌控，这些财团当然或许都跟不同政党有一些不同的利益，所以显然这些有线电视的利益跟现在无线台的利益就做比较大的一个冲突拉拔，这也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一个问题。是，接下来请教教授，你安怎看？最近呢，我看真侪优待啊，因的节目拢咧攻击台联啦，啊，台联呢，罗委员是台联人，伊无方便咧解释，我唔是台联人，我来解释比较较公道哈。因攻击台联呢，伊讲台联在骗选票，讲起来安尼呢？骗选票，安尼所有民意代表呢，咧服务选民，伊拢咧骗选票。啊，其实呢，台联是咧为弱势者的观众来咧争取权益。因为什么原因呢？因为所有这个收益都拢去哦，伊只个财团咧摕，因咧财团呢是垄断，啊垄断伊剥削这个观众，啊剥削这个观众呢，台联是替这个观众来争取家己的权益。啊，所以讲这种经营其实就是服务选民嘛。啊，服务选民吼，但是各位你也看咧，很多大家拢拍摄讲啊，台传是到底对台传？最近出来咧讲这个广电三话，即个优待，你也看咧头家也都拢是。
因为台湾跟因哦，伊拢掌控大部分的系统啊，加这个频道啊，掌控着。你说讲因要维持即马的现状啊，最后呢是赶快500块猛个降价。啊，另外因这叫出来的人呢，伊咧攻击嘛，伊攻击讲咧保护这个无线台。因讲讲无线台呢，因讲伊这无线台呢是较差啊，劣币驱逐良币。我够想想讲，啊那安尼金钟奖爱关起来。因为金钟奖内底呢，拢只无线台咧替咧，啊！你讲伊这是劣币驱逐良币呢？啊，金钟奖爱关起，其实哦，伊这无线台呢，也有一个足重要的精神。我若要讲这无线台呢，我举一个例讲，讲咱本来有一条路是脚踏车咧行，自行车、脚踏车咧行，啊咧行呢，有一天呢，你想讲啊，你这路上做细条，啊无来混宽，好汽车咪当行，啊汽车行呢，但是你汽车要行过。爱去交这个受益费，啊，所以安尼你卡拉车你敢袂敢硬收？当然你袂当收啊，人本来是卡拉车的车道啊。但系到有一天呢，忽然讲，卡拉车唔是干那传统的尔呢，啊有跑车，啊有登山车，啊有运动车，讲啊袂使，你卡拉车呢，干那一种会使呢，啊，剩的有那爱收钱。安尼各位观众朋友，你感觉敢合理？其实无线台本身就这个性质，本来的电视干那无线台。啊，无线台呢是无对观众收费，因是靠因这广告来底的收入。啊，这无线台呢，尾啊呢由有线电视开始呢，因为政府有考虑的讲，你敢每一个户拢给伊一个无线台的系统，啊，佮另外一个有线台的系统，这无合理。所以讲无条件无线台变做有线台，啊，变到有线台，这是一个合理。就像我拄则来讲呢，人骑脚踏车本来是伊的路咧行，你敢混跨去？变汽车咧行，当然脚踏车会当行嘛。而且只不过即嘛就讲数位化了，无线台可能一台、两台、三台、四台有这种变化。变化因只感觉讲安尼你袂使啊，你像你脚踏车，敢若普通会使行尔，啊你登山车唔好你行，这种这是不合理。因为我一直把这个无线台呢，甲当作讲伊是公益电视台，原因呢，因的制作率高。所以讲，你若要看讲要淘汰无线台呢，你也再去参考，讲看因的制作率，比如自制力偌济，是外口引入的节目，还是家己制作的节目？你若家己制作的节目呢，你一定提升，提升家己台湾以这个电视节目的水准。至少这是个公益活动呢。啊，所以讲因这个摆脱这个无线台，这是不合理。但是最近以这个优待因咧讲呢，因煞讲叫一挂。客家台啊，加这个原住民，哦，应该抗争，讲把我们排除在外，我就感觉因这太不用功。修法的内容呢，其实是无线台以外，包括一些有公益有关的，拢包括伫内底。啊，所以讲呢，本来讲哦，讲这个迄、那个无线比赛哦，改做讲公益部比赛，但是啊听无，所以讲用这无线这个名，其实无线台加这个公益拢包括伫内底。是啊，真内底呢。形成有一多些咧空间，啊，这空间呢，其实就是在北协这财团。是啊，北协这财团呢，因未敢去小董，去甲甲做伙，小董因看无起。啊，小董呢，就找弱势者啊，帮助弱势者。所以其实呢，是这个弱势民众对着财团啊，小董比着这个有势力的政党，希望有这种情形。是啊，个这有关于这讲。迄、那个基本台啥，这我卖占上上久的时间，等下我再个说明。是，来金莲姐，你安怎看？这里面是政治经济跟媒体之间有一个复杂的一个联动的一个生态。嗯、比如说，刚刚张宏麟在这边谈，他说是财团党的这个立法委员在挡这个案子，挡了3年多，年底有一个立法委员选举。那年底的这个立法委员选举，如果透过表决的方式，你就可以清楚这些立法委是哪些人。那如果照公都盟这样子一个观察，后面叫做财团党的话，那这些人可能后面就是所谓连结起来的财团党的这个立委。可是我想他们也不太愿意在这一次的选举当中被曝光被看到，因为那就不是服这个臣服在现在看起来啊，有一些人反对，有一些人赞成，那都是财团的利益，那好像把这些立委。通通把它虚无化，好像都不是他们的事。可是该表态的时候就应该表态。那这中间除了关系，刚刚我们在讲的财团以外，还有一个就是国家政策。这个国家政策里面，大家在讲的这一块，恐怕这个观众朋友们
不太能够连接。但是这个汇流大法的后面，其实它已经是我们在讲的维持现状的本身是不存在，因为你很多透过网络在看电视，你透过很多可能在 YouTube 上看，它已经不是我们今天看到这个电视化传统电视在看，所以它已经没有办法维持现状。那已经没有办法维持现状，也没有办法以拖代变，那就应该想办法去处理。那现在的问题就是，好像没有办法创造更大的利益。大家都看到了刚刚在讲的300亿的利益，那有没有可能变成800亿的利益？现在是看不到那个利基，所以大家都紧缩着抓在这里面。对，那如何去创造这个300亿变800亿的这个利益？这个 NCC 跟这些业者应该要有这样的思考，那就把那个框架打开，才不会这3年多来停在这里，大家都在争食这块利益，可是现在看不到，这3年多来大家就在这里面的挤破头在争取。包括 NCC 也好，包括这些业者也好，在这里面面对这个问题的时候，那个思考的本身没有办法扩大所谓我刚刚讲的利基，所以在这里面彼此敌对，那以至于现在看起来你就内部化，你就窄化，变成岛内化。所以我认为这个问题的讨论，当然对于消费者来讲也很可怜，被剥削，长期被剥削，因为这个制度一下来就是500。我跑这个新闻跑非常久，以前在台北市政府每年要审这个预算，要审这个收费的时候，业者都希望涨价，然后这个新闻处或是新闻局都让希望他不要涨价，那涨价跟不要涨价后来拉扯好，那都不要动。所以500块为什么延续这么久，就是当初一定下来就不要动，那不要动，那你的品质就没有办法好，因为他成本或是他想要在这边获益，以至于我们现在看很多人都在抱怨一个骗子可以放800次，800次好像唐伯虎吧，点秋香。对，那个真的太离谱，那个画质，那个本身你看真的是太离谱，怎么会是21世纪的现在是这样子？所以它有很复杂的，或者我们现在收视品质，还有一个就是刚刚讲的点餐嘛，我可不可以点一个 A 餐，后面再加一个50块，那可能有配什么餐？就是以客为尊的这样子的一个消费者概念，到现在以服务台湾以服务业为发达的这个状况下，业者也应该提供这种，我要点 A 餐，我要点 B 餐，我要点 C 餐，后面再加多少钱？那让那个符合我们的需要，我们出去点餐很容易嘛，加50块钱，你有沙拉跟这个饮料，或是你有沙拉跟这个汤，或是有其他的可能性，你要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去服务消费者。可是在这个节骨眼上，3年下来一直在这边碰撞，一直在碰撞。如果明天11月11号不做一个处理，那这个东西再往下一届再延，它又遥遥无期。那它其实在台湾社会所造成的那个阻却跟退步，不是我们今天讲的这么小小的一件事情，它关系到政治、经济跟媒体的整个的发达。是，朝野协商明天就要进行了，是明天下午3点半会过关吗？基本上来讲，我们是认为说明天一定要讲出来的一个结果了哈。如果说因为现在只有争议一个点嘛，那就是无限台币载的部分。是这样子没有错。我这里有个资料哈，其实我们广电三华，好，这个这里面来讲，它整个草案的条文呐，哈，总共有190这个有限。有广法，还有卫广法，还有广电法的话，总共是195个条文，但是在委员会保留的只有剩下62个条文。但是62个条文经过了协商了以后，其实主要的问题是只有剩下刚才我们台联所讲的那3个问题啊，党政军的问题，还有分期收贿，还有一个是这个基本频道避载的这个问题啊，这3个是目前大家还没有得到共识的一个地方。但是经过了2次的协商以后，党政军条款啊维持也不予修正，对，这个几乎各党都已经没有意见了，已经确定了。第二个就是这一个我们认为说要分组分级收贿的话，这一个虽然是说有部分的委员他们可能考虑到了这些业者的利润，他们可能不赞成，但是这个跟广大的群众有关呐、他们也不敢表态。是这样的，我最近这个都在观察友台怎么讲嘛，哈。那友台的这些问题，我现在拿来问各位，好不好？可以啊。那就是说，现在因为无线台它本来就是免费的啊，那你修法之后，为什么还要变成100块呢？一本来就是公共财免费的嘛。这个我觉得说最近有一些业者在电视上做这样的广告，其实我觉得这个是在欺骗误导民众。其实你刚刚有稍微谈到这个部分，对，这个他们现在讲说无线电视本来就是免费，为什么现在避载又变成要收费，收100块？其实我只要问一个问题，这个收100块是给无线电视台拿走，还是
哦，系统业者拿走，当然是系统业者。对啊，嗯，所以这个哪里是说变成是收费的？这个是基本台的一个基本费，所以这个并不是说因为改为这样子以后，无线电视节目要收费，不是这样。这个钱还是好由系统业者拿走。那无线电视台的节目只是我们基本频道里面的之一或之二，是哦，那个还是。无线台还是节目还是讯息还是无偿的提供给这系统台的。是，我接下来请教执行长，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现在要变成说大家要要看多少，你就再加多少钱嘛？会不会后来是比500块还要更贵啊？当然，这也是现在立法院在讨论法规上的限制了。当然，我们过去工作盟觉得比较遗憾是立法院，老实说，我们这还是要批判他们的效能实在不大好，因为这个法案这么久，事实上审议拖了时间那么久，并不是这段时间一直讨论，而是他讨论完之后就放着。一直等待这个朝野来做这些协商，可是一直拖到现在最后一个会期，因为刚刚我们也提到过了，如果这个会期没有过的话，就必须要等到第九届，因为所有的届期是不连续，所有的法案就要归零重来。那我们知道明年的国会一定有很大的变动，到时候要重新再开公听会，新的立委也有意见，所以我们认为至少如果说在这一次没过，大概又要再过一年多才有机会重新来做一些讨论。所以我们就是看到过去的讨论在这部分来讲并没有积极。现在拉到最后一个会期才来做讨论，那里面的这些内容的部分，我们刚刚提到的，当然币载的部分来讲，我觉得它应该要有一点规范啦，包含不管是无线电视台也一样，所以你也是对这个20台有币载20台这个有抱存一些疑虑吗？事实上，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觉得这个应该要来讨论。比方说，如果今天无线列在币载的部分，当然我们刚刚老师教授有提到，它有它的公共性的一些角色跟问题。但我们当然也相对的可以更清楚对无线台来做规范。那币载在里面的法规，事实上原来的部分是讨论到一些原则，就是说如果你要变成是币载，在这个基本的这个费用里面，那你是不是应该符合怎么样的条件较好的？所以其实还是要坐下来讨论一下，到底我认为。有没有要币载？有没有必要到20台那么多？是可以再经过讨论。这个我认为是必须要这样。当然，同样啦，从民众来讲，我缴越少的基本费，币载的必备的台若越多，当然是越好。对，消费者一定是希望这样子。所以这部分当然就是现在在谈到的拉拔的部分。这里面还有一个量跟值的问题，看起来是修个短袜。比如说你20台，就是跟现在一样，问题还是回到现在。我给你300台，给你500台啊，可是那个量跟值。就是你刚刚讲，看起来我好像修个短袜，那我好像赚到。可是你真正会使用的，所以那个20台、30台，或是10台里面币载那里面所要包含的这个部分，量跟值的部分，有些时候是矛盾的。就那个你到底有没有赚到？这个对消费者来讲，他需不需要可能是比较重要。否则你那给你20台，你可能看的还是2-3台，那其实还是回到现状的那个状况。就是一个现状，就是大家好像看民视嘛，然后看其他的一些台。就好像看那几台而已啊，可是好像500多块，好像小贵就贵耶。对，你有感觉你爹出来边那一直转那个遥控器有无？啊，转来转去就是那几台在看而已啊。我们家不看电视，啊，真的，啊，因为对小孩子来讲，在成长，所以这样你缴了500多块，那你是给料哎。我们家还是有亏很大哎，还是有装这个有线电视的这个，但是没有，所以你还是有装，还是有缴费，但是你都没有在看，基本上因为我们家有个青春期小孩在上学，观众朋友，这个法有修改的必要。这个我想哈，刚才我们那个朝阳兄在问说哈，有没有可能说变成这个广电商法过了以后，我们这变成比500块都贵？我想我先按这个来做个回应啊。是，即使是说消费者，我们基本频道100块以后，我可能我自己很喜欢看，一直加，加到后来大于500块。但是如果说即使是大于500，因为这是我自己选择的，这个就不能叫做是人家给我们剥削的，这个是合理的，这个是我认为说对消费者来讲，他有这个选择权的话，这个基本上是就是值得肯定的。而且那我第二个我要回应的就是说，那基本100块的话到底是多少台？有很多人在质疑台联这100块是不是青菜化花欧北公共哎，我刚才讲的，我们台联这100块除了是参考 MOD， 参考现在市场上大风啊、全国数位这些目前都有100块行情的这种收视位是市场行情以外，其实我们也有做了一个假设，一个推估啦，100台来讲，如果真的有系统业者愿意站在消费者来考量，
100块其实是可以看很多节目的。100台里面，我们把它分成三，它基本可以提供的有三类，一个是免费的无线电视台，哦，有公视、民、台视、中视、华视、民视，还有宏观台，这总共有20台，因为这些无线台给提供的节目是免费给系统台，所以这个本来就是你免。你不用付权利金给这些无线台，你本来就是不能够给消费者收费，所以这基本上这20台就应该是免费给列入我们的这个什么100块里面的基本的不用钱的。第二个还有，我们除了无线台是免费，我们有一部分的有线电视频道的也是免费的，比如说像原民台、客家台、大爱台、地方台、公益台、宗教台有10台，还有其他的这些商业资讯的。哦，这些总共加起来有18台，这个虽然是有线电视台，它不是无线，但是它提供的节目也是不用钱的。你既然你是给人家不用付权利金给人家，本来就是免费提供给消费者看，这也是合理的。那另外这个加起来以外，另外100块里面我们还可以有什么互惠的有线电视，我们可以哦选择几个，比如说新闻台2台，或者是哦电影台2台、娱乐台2台，那。一般我们也给他精算过，每一台每一户的合理的价格是差不多10块钱一个月啊。那你这样加起来也不过是6台，不过是60块。那因为还有4块，所以100块的基本费啊，哦，其实是把你只要把这些免权利金户的系统把免权利金的节目提供给消费者看的话，我们总共可以提供到44台的节目，哎，所以并不是说哦100块。都100块要看什么？不是，100块其实可以看很多东西。是，好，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继续讨论。好，是不是以后真的收费100块就好了呢？会不会一直增加，然后超过了500块，等到还有，我们要请教陈教授。现在这件哈，这就是这财团伊咧担心的，财团伊咧担心讲啊，讲你100块收嘞，啊，永远多数拢100块，啊，未增加。啊，因的减收是真多嘛，因这种是一个剥削的行为，500块讲的是剥削的行为。啊，这个情形呢，依照台湾人的个性呢，除了营业场所以外，应付顾客以外，一般的家庭哦，一般呢，那你叫加钱，伊才会未加啦。啊，那总是加伊特别爱的频道，伊加一个，所以讲叫伊加真多是无可能。啊，搁在系统台呢，徛伫伊里面讲呢，讲你我加一个频道，啊，加真多钱吼，啊，无人要加。伊这个市场观念，伊嘛袂安尼做，所以讲讲无可能讲哦，我咧加频道加比这500块较侪，这是无可能发生的。啊，这件就是这个财团伊咧担心的代志。包括举例啦，起码不景气啦，那要欠这条啊啦，对不？我啊个啊就拄只咱个，我听到有咧讲台联吼，伊咧替这个弱势团体咧争取，就是安，就是讲，伊只啊去用剥削，是安怎讲咧？因遮个即个财团吼，就像讲你去到餐厅，伊规定套餐都是26的菜。嘿，啊，你甲他食一点了，伊嘛要26的菜互你食。这个比喻太棒了。嘿，你那个20道菜，我只吃2道，但是他也跟你说那么大。啊，即嘛就是讲吼，讲即嘛大人咧清楚是讲吼，讲你卖安尼啦，人你食无食无遐济，啊无讲三路菜倒安尼啦吼。啊，即嘛伊在优待咧讲啊，讲哇，恁袂使。三路啊，像讲是因为讲像 HBO 这是一个足好的节目吼，啊，不然被排除在外。啊，这样像咧食饭讲同款啦。伊讲啊，未使哦，你敢咧点三路吼？啊，佛跳墙哦，是足热门，大家足爱。啊，结果大家无点佛跳墙啊，这是一个错误的逻辑。你若认为佛跳墙是足热门，大家足爱，大家三路一定点一个佛跳墙。绝对物件你来比较，一定会点到迄个佛跳墙，一定会点到。所以讲，你咱即马看讲，大家足欢迎的即个节目吼，你讲讲排除在外，伊讲哦地理频道啦，啊是讲即个 HBO 安尼哦，其实既然大家即个欢迎的，伫基本频道，因咧选，因就会选即个。所以讲你唔免担心，所以讲即个情形吼，变到是较严重是啥呢？遐品质较差遐吼，无人要选。哦，这是一个严重的问题哦。对，啊，所以讲这品质较差，这原来即卖架构是安那呢？上架费因弹去，系统对这个用户收费因弹去，啊，结果就是讲，你一个你去食一顿饭，伊该出26的菜，啊，其实呢，17路你无咧食，你可能敢食这3路安尼。是，这是一个非常无公平的一个做法嘛。啊，所以讲你对这观众来讲安尼吼。
你来互恁选择，啊选择呢？所以台联伊算算诶，讲含其他诶即个算诶，因算算讲超是一百块，啊，即个基本诶频道，这是一个相当合理诶做法。是，委员。即个吼，我补充陈教授伫讲即个 HBO 即吼，我个人嘛是，即目前吼一寡系统台伫讲啊，即如果说100块 HBO 他们这会退出，其实我刚好是看法刚好相反呐。嗯哼。那这样其实咱必须要。承认一个事实，其实咱现在目前 HBO 这是在世界上是一个很好的频道，但是在台湾的 HBO 的节目，其实你给他注意，它重播的太高了，重播率太高了，而且以很多都是很早以前，我去刚刚那个在 HBO 看，他还在演蓝波，那不是几十年前的电影，啊，为什么会这样子？那就是因为咱今嘛来讲，扣死啊，扣死以外，等于 HBO 咱今嘛是全部都是说有。有系统台，然后给的就是绑架，就是说啊，所以他知道他不可能调高也费用，所以他知道拿一些烂片或者旧片给你看。如果说我们是用新的方式，我们用基本频道以后，像 HBO 这种是有竞争力的，他一定是会用互惠的频道。那这种互惠 HBO 如果说是为了争取民众多点看业，自然会有好节目。他一定要提供好节目，依照扣零啊。你如果说他还是像现在提供这么样子多的重播率啊，叫股评来讲，我想 HBO 也是没有竞争力。是，所以以那的供来讲，反而都是误导民众，而且讲的刚好跟事实是相反。就是因为现在这样子的话，才会把这种 HBO 这种水准降低。如果说改为这种。分级收费医疗哦，互惠的观念 ，HBO 它为了要市场竞争，它自然就会提升这个节目的品质。是，因咧这个财团，因咧政策来讲哦，你这像无线台吼，你愈少愈好，最好是保留你原来一台上好安尼啦吼。其实这个无线台就拄着甲这个赖伟伊咧讲的吼，无线台吼，咱咧看品质，就是讲自助率很高的，四个拢入来。你呐，自制力很差啊！一直重播啊，都对，甚至对外口去迄落买这个节目去卖，这对台湾这节目无帮助啊！这种这都不是属于公益的电视台，所以讲真重要，爱去看品质，看你自制力有多少。啊，所以讲啊，用这样来衡量，讲啊，你一台哎，还要加几台。用自制力这种来衡量，这是一个真功德的事嘛。所以我们现在其实在讲的是吃到饱了。对了，现在看起来那个概念是吃到饱，不管你用多少，吃到饱的费率就固定下去了。可是我们没得选，比如说我们今天到餐厅吃到饱，你去 W， 你去什么汉来，你去哪，你其实是有得选，你懂我意思吗？那那个东西它就有竞争啊，你拿到的那个吃到饱的概念又不一样。可是现在不是啊，现在是到走到哪里都这一套啊，然后你就只能买这一套啊，然后他又要你吃到饱啊。刚刚那个教授也讲，我吃不下这么多啊，对不对？那我又没办法选啊，所以长期以来我跑新闻很久很久，每次这个事情起码讨论20年。我起码跑台北市政府在谈这个费率审查的时候，起码讨论20年，什么套餐的概念啊，以客为尊，这消费者的权益啊，什么这些讨论的将近20年，20年没有办法打破现在这个状况。可是我们现在面对了一个状况，就是说网络的这个发展逼迫，现在我们在讲传统电视，它已经要有很大的一个改变。这个改变的这个过程当中，如果你用以拖代变的一个方式的话，你没有办法去掌握现在整个的全球的趋势跟概念，你必须要有一个新的战略。那包括现在其实不是只有业者，还有行政院，它有个汇流大法，还有整个的国家政策，它其实是包裹在这里面。如何去在这里面影响整个媒体产业的一个发展，它其实必须要有一个比较远瞻远瞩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视野跟这个方向来看。可是立法委员如果都躲在这种后面有一个财团跟这个利益关系的这样的一个处理方式的话，其实真的就必须要某种程度上要割尾，不只是蓝委、绿委，可能是财委、财团委员啊，就是割财团委员。财委会吓一跳，对不对？财政委员不是。的确啦，我觉得当然要帮台联这边，还是要稍微我觉得清楚解释一下，现在的500降到100，不是说以后所有的东西、所有的电台就几百台，只要变100块，我觉得这可能如果没讲清楚，有点误导。对，应该是说我们把它降低到基本费，大家再看看配套的部分。我举个例子，如果你很喜欢旅游。也许这个系统业者、地方业者就会有一个叫做旅行探险家包套，
里面包含十个台，就是跟旅游有关的，都是你爱看的。那可能你要多付60块，你就160块再往上加。其实我们现在在谈到这个部分来讲，它当然就是逼迫业者，他要去想更好的方法。也许至少啊，对我们观众最基础的部分就是，如果你还是喜欢所有的以前的，连那个宗教算命批八字的都，你都还是想要还有现场唱歌的那一种，都可以。那可能我们也希望说，它最终至少维持在现在的500块。那上限大家对，那大家就有一个机会有弹性了、就是说这的确是可以来逼迫我们的电视业者他来做一个更好的改变，所以我们希望这个法事上是真的是比较让一些好的台他愿意投入更多的制作，然后让他们有机会上到这个我们刚谈到 B 展的这些内容。那当然现在比较大家担心的是，因为这个细节的内容我们都还看不到。那以公都盟的角色来讲，进入到党团协商最糟糕的就是他又是黑箱，他是不知道里面说什么事情，所以这也是我们期待啦，这就是希望他们公开辩论让大家知道。其实委员，我有个问题想要问你，就是说咱即马看电视吼，其实那是看20台就好，其实是完全拢免费的呢。是啊，嘿，对。啊，即马是你插讲爱加只个你爱看的台，甲加入去是无？无，唔是，咱即马是讲吼，咱即马是要要求你这所谓的第四台，就是讲吼系统业者，吼你不能够说不。给人民都没有选择，就是一个月就500块。嗯、我们说，但是他有选择，他其实可以装个盒子，有没有？那种是完全免费的。不是啊，但是那个是很有限。那这样是被整个制度面来讲，是讲哦，制度面怎么去改善？基本台就是说，我们认为说，我们其实台联并不是反对使用者互惠，我们是要一个互合理的惠。为什么？你讲100块，但是100块你只是给我们一些民众所需要的一个基本频道，或者是哦，你本来就是不用钱的频的节目，那大礼拜给100块给人民，能够说满足他基本的收视的权利。啊，另外你个。加起厉害来讲，你要搁加看，你另外都家己搁出钱嘛，付钱，安尼算是比较公平的。这是对消费者来讲，这是较合理的付款方式啊。咱台湾，我感觉讲上大的问题啦吼，其实，好，我们这个哦电视的生态啊，好，其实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讲咱这边的问题是咱的媒体哈都被垄断啦。其实咱台湾有线电视系统，总共59个系统台哈。系统业者总共我们有提供280个频道啊，这几年咱全国差不多500万的用户，差不多300多亿。280个频道是280台吗？280台。干不了几台？包括你有看没看的有啊？宏观啊，嘿啊，但是你这个280台来内吼，其实真正吼有影响的是啊，其中差不多只有100个。频道来讲，伊的市占率的超75%，伊的一占营收超240几亿。但是这100个台，其实就有5家的 MSO 啊，好，就让那多媒体系统业者啊，好，他们所把持的就是掌控的。所以这几个，好，这5家的话就可以掌控。然后这5家里面，其实能够跟除了说系统台这水平的整合已经完成一样，能够跟他们上游的媒体商哦。那媒体代理业者又掌握在3家的哦，那的业者来对，所以在这个情形之下，那台湾哦这整个的收视的迎接收汇来讲，那分配就由他们来分配，其实就不合理耶。那这个一年来讲，差不多324亿元的这个产业的收入，就是你们精算出来的。对，但是这来对来讲哦，系统业者系统台。提超55%啊，然后卫星台哈，就是这些节目频道商来讲，超提权利金叫30%啦，啊，另外来讲，剩的15%的是讲啥？这代理业者哦，就能够拿的差不多。所以它其实已经分配好了嘛，所以你要去撼动这样一个分配的方式，好像对啊，所以这个为什么台联哦这次在推广电商法，你只要讲最近刚刚这一波，我想。在座大家很多都是同样，那杂工电视的广告是按秒算，是很贵。他们动用那么多资源，我们在初给他评估，以及了这个最近对台联的这些攻击所做的广告，这最少都8-9千万以上。他们为什么他们愿意花这么多钱？有这个钱可以来。对啊，他们就是影响他们的利益太大。好，那我们是认为说，在这样的情形之下，他们在说台联是在骗选票，我们觉得说台联绝对不是在骗选票。台联是站在全民的利益来考量，
我们站在人民的立场，我们认为说这是一个不合理的一个剥削一个制度，我们认为说我们要把它打破。他认为说台联是在帮特定的团体，帮无线电台来图利哈。我个人也觉得很莫名其妙。台联其实台联的政治立场、台联的诉求非常的立场非常的鲜明，但是咱平心而论，这些无线电视台总共国内有五家无线电台。这五家无线电视台，其实有些的他们的立场跟台联是完全是南辕北辙啊！哦，像我们的华视，以前的大老板是国防部，他们的想法跟台联，那台联怎么可能跟他们有所挂钩？哦，台联不是为了某一家特别的无线电台。哦，我们其实是认为说，这是站在人民的这些考量。我们认为说，500万的收视户，哦，他如果说没有人帮他们讲话，他们其实只是一盘散沙。但是面对了这些媒体业者的话，哦，他们是少数几家可以瓜分这个一年有100多亿的这个，哦，不当的利，我们称为不当的利益的话，就是他们就几个人就可以讲好，就可以。我们认为说这是一个非常不公平、不公义的一个现象。我想问一下执行长啊，为专业，我跟你讲，只有台联来帮这个广大的民众发声，是不是蓝绿都有这个财团的挂钩？所以我刚刚提到过，这个真的是比较大的利益的纠葛。刚刚提到了，这每年300多亿，那事实上利益就是说以纯盈利的，不过这也很吓人啊，就是将近30-40亿，所以就是说30-40%左右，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利益哦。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不只是上游的这些掌控的这几个大的公司，那或者是底下的地方的这些业者，事实上我们也看到蛮有点担心。所以这次广电法修法，我们也怕方向上会不会也未来会有产生一些问题，比方说原来其实让我们地方的系统台是允许至少每一个地区域都可以有5家以上，大家现在发现几乎你大概你想要订你们家的有线电视，大家只能找到一家，几乎反而变成是一个特许了。所以未来这些修法里面，他们基本上就已经是掌控许多发生的利益的部分，所以这也是我们现在所看到，各党的立委事实上遇到这样的修法都很保守，对，那甚至最好都不要表态。所以我们觉得很荒谬，是我们讲民主政治就是责任政治，就是透明政治。你任何的政治诉求，要不就是公开表达你的一个态度，就大家最后选择是。但是现在大家变成说不要出现欲以还休，这样好像讲不清楚。他们就让这三个党团三长去扛这个责任就好了，反正出事了都不关他们的事。那现在我们看起来有一点点。大家，我认为没有认真负责任的在面对这个课题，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糟糕的状况。是，好，接下来我要请教的是教授，我是想要问你讲，迄个弊仔哈，为怎样那敢那无线台底个弊仔，安尼是不是对这个其他的卫星台哈有较不公平？迄个无线台底个弊仔，我拄则有解释过哈。无线台本来就像我拄则比例来讲啊，像卡拉车的车道，人本来是。但是现在无线台就是讲，它现在已经变成一个商业的运作嘛。那既然是商业，大家都是商业台，那应该跟其他的有线台共同的这个公平竞争才对。那为什么弊仔只有那个无线台这样子？这样有一个足大的原因哦。到目前为止哦，这无线台哦。拢差不多是自主率是比较高的电视台，你呐自主率较悬，就是代表对台湾这个节目的水准是咧促成伊进步。其他介只台其实是拢对外进口的这个节目，所以讲呐，这无线台甲其他这是一个是无同款的，这完全拢无同款。所以讲这个无线台呢是有必要避灾，搁其他这个着重啊，这个原因就讲。那本来就是观众免费咧看的，你才变作讲为了你的系统，伫规个讲有线电视出来了，要并在一起的时候，你无理由才变作讲是这个线，还佮对民众去收费，所以讲这是一个不合理的代志。不过拄只这个迄落主持人呢，有咧谈着讲有关这个是安怎太敢那代人咧混到这件代志吼。其实这有一个观念，这个主题虽然是跟咱这个节目无直接关系，但是有间接的关系啦吼。咱即摆有真侪人咧面公公告讲，你的台语是安怎这么好？但是吼，公公告其实伊的台语咧调整咧，是只甲物价指数甲咱的平均的国民所得哦，拢差不多，拢差不多咧调了咧就但是吼。较早，你若像我30年前，我含朋友出去吼，若讲要请朋友，伊讲，你公公告含咱付啥物钱？
迄种广告吼就逐日散的。啊，但是即卖呢，大家讲食广告好个，我奇怪，以前咧做生意的遮，大家拢比广告较有钱，啊，即卖呢讲比广告较散，其实啊，是毋是咱的国民所得是无进步？毋是，其实咱即卖拢对集中在财团手中。所以一般的这个中产阶级全消失去，啊，集中在这个迄落财团，啊，这个财团有一个原因吼，咱的这个有大的政治势力，拢甲财团挂钩，这是大的问题嘛。啊，就这个财团不屑去看到台联，咱较无去讲啦吼。因为你在台联，你唔一个大党，你这个党还阁无法当我保护我这个财团，我去发展。所以讲，伫台联的立场讲，我甲民众徛做伙。伊无甲这个财团徛做伙，啊，所以讲这牵连着财团联合剥削，所以讲今嘛咱有一个足严重的问题，所有的财富拢集中在财团去，贫富不均加大，是，啊，贫富不均加，所以我咧笑讲，金公教是代罪羔羊啦，吼，是，其实金公教的财富嘛无讲对这物价指数在行咧，啊，是其他的人的财富拢叫这个财团去吸收，所以这个情形必须要好好来改善。咱先休困一下，稍等一下，大家讲看麦。好，大家来讲看卖，我们直接进入主题，就是你无线台已经变成商业台啊，即马阁要互你闭载，安尼规划旁起就好啊嘛。这吼，其实目前加这系统台都一直把无线电视台定为是商业台啊。那既然商业台，你就是公平竞争，事实上这是唔对的。咱怎样讲吼，商业的竞争来讲，一定是一个前提的是爱一个完全竞争的市场。这里头其实透过经济学拢怎样讲，这是一个基本原理。但是咱怎样讲媒体。哦，电视业者，这绝对不可能是一个完全竞争的市场，所以不要把说啊，你那在商业的活电视台、无线电视台就视同一般的商业活动，这个是不可能的。而且第二个，就法规面来讲，哈，这么唔对，因为咱根据咱的广播电视法第一条、第四条、第十来条、第十七条，好，那广播电视法好第一条规定说，广播电视具有保障公共视听权益、增进公共利益与福祉的目的。第四条规定是电视使用之电波频率为国家所有。更加重要是第十六条、甲十七条是。规定讲，哦，无线电视台应该要制作新闻及政令宣导节目、教育文化节目、公共服务节目，其比例不得低于50%啊。这是跟他对播线电台有这个要求，对其他的有线电视台并没有这个要求。所以你如果说在这样的情形之下，那法规就把它定位要求就不一样。你把一个来看这有线电视台系统业者做做赶快，这是不可能的嘛。而且你咱就目前的。NCC 的一个标准，像台联虽然一开始主张无线电视台是1+3，但是目前协商目前最新进度是由 NCC 来定义1+N，这个 N 不是数量，这个 N 是条件，是说只要你有达到说自制力50%以上，HD 的节目有多少，就是可以列为这个基本频道。那如果在这个情形之下，你无线电视台你如果没有达到这个标准，你也不一定是可以进来这个基本频道。有线电视台你只要说列频道列节目，如果说有达到的话，你也可以列进来，都有可以列进来的这个机会或条件。所以在这个情形之下，应该讲哦，这个图利或但是你起码是商业的台嘛，你的赚的钱都是拿到你的股东的手里。不是，那其实讲啊，以收贿就把它当成这些是不是商业来讲，这不一样。那很多国营事业，它本身也是有在收入啊，也是有收贿啊。对，你是伊的肩负的定位、甲伊的使命、甲咱的要求哦，是不是公益性质？不是说哦，完全。有没有收贿才叫公益？不是这样，有些是哦，有收贿本身它还是有公益性的。时间的关系哈，感谢大家，谢谢。